今天来到这个窄门咖啡，在孔庙对面。这就是所谓的窄门咖啡啊，门非常的小。来到了这个窄门咖啡，如果你直着走，会进不了门的，必须侧着走，非常的特别。好，我们来看看。这个楼梯太难走了吧？来，你不要拉我的手。那你啊 ，Ubi 不敢走这个楼梯呀、超窄。你还是我的助理吗？真的相当窄细。是这个看起来是那个在里面喝的饮料，要在这喝吗？可以啊，坐一下没关系的。 3位。外面还有个小小的庭院，10点半开。一早来都没有门。那对面呢，就是孔庙。低消一个人低消180哎。 这个咱们咖啡放了2只猫，但是这不是招财猫哈，这是一般用木质壳的猫。看一下，这个是前面又是所谓的孔庙了，孔庙园区。 有一间旧的房子搞成这样子，做一间咖啡馆也是不错的。最重要的就是它的窄门，确实很窄，再忙都要来喝一杯咖啡。好，那今天来到了这个台南美术馆2馆哈。 看一下这个白色的建筑，非常的特别。我们现在走进去看看吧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门口，感觉还不错。上面的建筑不是太阳能的建筑，看一下进去费用要多少，再来决定要不要进去。 那我们进来看一下费用怎样，还有相关的展览。我们来看一下。可以啊，你们有要逛里面吗？那就在附近逛，我们逛好就在这个地方等你哦。这个票价一个人200，学生票100。哦。 那这样子看起来票价蛮贵的哦，我们可能不太想进去逛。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垃圾桶哈，还有雨伞架都是用白色的。聊了好不好啊？这个非常有艺术感，还有这个伞架也是。来到了这个全台首学哈孔庙，孔庙正对面的一个湖。 上面呢还有几只乌龟，后面就是忠义国小的操场。那这里就是全台首学孔庙啊，不是孔子、孔丘住的地方，也不是恐龙住的地方啊，而是也许是他的后代住在台南吧，也许不是。 那这边并没有看到所谓孔子的神祗，那目前这一只手机呢，
是韩国孔刘代言的，但是他们都姓孔，应该没有任何关系。一个是韩国人，一个是中国人。好，现在来这个什么礼品专卖店看看。这边有一个纪念碑哦，是当纪念什么？看一下，不知道。那这边还有一些外国人，这叫所谓的大城坊，外面写的刻的就是全台首学。对面还有一个那个孔子老街啊，孔子呢，他来自山东省，鲁国人，妈妈呢？好几千年的人。爸爸，妈妈呢？他进去了这个文艺纪念品服务店。那在这里面，我们进来看看。爸爸妈妈去哪了啦？这里面，孔子点心面，还有一些明信片。这个也不能做啊，要先抽签。啊，又有这一种。Ubi 最喜欢玩的这一种，用那个铁片或铜片可以转成一个图形。我们看有没有什么纪念品，有没有什么好运的纪念品？冠军妈妈超级宝贝。这个就是孔子，孔子的长相非常的和蔼可亲。魁星笔，考试用这种笔就可以考得不错。好，现在我们准备前往那个孔子孔庙的正殿。它这边呢有一个类似雷湖塔的塔，看起来非常的不是很高。这就是它的正宫了。原来这边就是文昌阁啊，就拜访文昌帝君的。OK。哇，那这边就是所谓的明伦堂，我们先进来看看。明伦堂忠孝节义啊。但是却没有看到孔子的神姿。忠孝节义后来有拍成歌仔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准备前往文昌阁了。为了 Ubi 的成绩，一定很好玩，可以名列前茅，所以我们必须前来参观。那到底能不能进去？感觉好像不行进去的样子，是不是人太多啊？都有人进去，谁说不行啊？是不是人太多？进去吧。要上去要排队哦。来，我们现在进入了这个文昌阁，一次只能进来10个人哈。10个。对，因为这个是古式日式建筑，不能有太多人进来，怕这个木头会撑不住。好，赶快。撑不住啊！10个人差不多我们进来参观。爸爸10个人差不多。一个人60公斤的话，一个人60公斤的话，60乘以10，61、60、62、120、63、180、64是多少啊？240。来。65。来。赶快。60乘以5的话，60乘以5。这楼梯相当的陡。300。陡啊。360。我们来到了第1层，乘以7是多少啊？应该是还有1层。来。360。当帝君，我们跟他拜拜，祈求你功课顺利、平安，赶快拜一下，来，保佑你。乘以10。好，现在来到文昌阁的第2层楼。OK。那我们准备前往第3层喽。
啊，有 UB 首先慢慢爬上去，这楼梯非常的陡啊，陡度高达比刚才那个还要陡啊。哇，这个好可怕！爸爸，你要走在我的后面当我的护垫。对，我照下。抓紧抓紧掉。下去。这楼梯非常的陡，等一下下来也是非常的可怕的。赶快！我掉下去才能接住我。赶快！那你要走到我后面哦。好。哦，好陡！天哪！赶快！手都为了成为全台首学，我们必须来这边啊，保佑你的功课名列前茅。因为现在竞争实在太激烈了，也许拜拜是个好的方式。好，来到了第3层，可以看得更高更远。太上老君吗？文昌帝君吗？还是哦，魁星帝君。来拜一下。爸爸，这个是太上老君还是太白金星？最高层，我们下去吧。来，我们来看看。这就是外面，啊，树木繁密。那爸爸，那我们准备下去喽。走，你爸爸，哦，好斜啊！你走前面，你走前面啦，我掉下去你才能接住我。爸爸，你走前面，你走前面，来，你走前面。你走前面啦，我掉下去才能接住我。UB 呢，正吃着最喜欢的巧克力蛋糕、冰淇淋。哦，对。那打卡呢，他会送一些礼品，还不错。那这间上面也有民宿啦，哈，位在那个全台首学的对面，空间相当宽敞舒适。比窄门咖啡啊的窄门大概多了5-6倍的宽度。OK， 那这是阿信农场咖啡厅啊，他卖的冰淇淋是由他们农场自制的。那这冰淇淋呢，巧克力冰淇淋吃起来很浓郁，也不死甜。它楼上是阿信旅店，啊，是由文青来住的单人房，一个人一个床，共用浴室，一天大概几百块就可以搞定。所以我也懂，我觉得这我现在来到孔庙对面的老街，孔庙老街，来看一下这边有煮咖啡，哦。非常特别，茶布屋，这又是什么？蛮特别的。这是牛皮纸袋，是吧？可以重复使用。哦，里面还有一层这个防水。啊。看起来是环保材质哦。你看他正在车啊，你可以跟爸爸进去看。爸爸，我们进去看。下面还有几只金鱼。金鱼？对。有鱼吗？年年有余啊。哦。好，继续来逛咯。所谓的台南孔子老街。这边也有手工皂，文青必备的手工皂。
蒟蒻看起来很像蒟蒻，但不能吃哦。台南好伴手啊，没有很香哦，我说真的很香。真的很香哦。蒟蒻皂看起来有蒟蒻、罗望子、芦荟、蚕丝蛋白、玻尿酸，对，这因为么多种。中性皂加这些东西进去就不会变质，以前的皂都是碱性的。我们是在翠栀子花的，在这个的花露纯露，然后用纯露去做那个。对啊，看你不要看你这里随便一个，你没有玩过吗？随便加10块就可以抽啊，抽到就可以打折。怎么那么难撕啊？太小。没东西呀。你要自己打开，自己打开，要撕开，里面有号码。号码是05吗05是什么？05。真的05是吗？105啦。105啦，谢谢你的爱心。哦，105就没有了啊，超过10号就没有。这个是2到32号都可以兑奖。好。你可以选一个。还可以选。送你。 Ubi 你要选哪一种？这个好像不是磁铁，不是，只有一个章哦。谢谢。好，你要选那个啦，那个景点的徽章。要经典，这是台南的景点的徽章。景点的好了。这个好了。来，吃砍头好。为主帮他拿一个目录。这个目录，然后里面有QR code，如果抽洗的习惯的话可以宅配。好。哇，下雨了啦！滑滑的，用雨水来吸收好了。麦块，不是麦块吧？哦，不是哦，我以为是麦块。205，你主要是站这边。这是木头人吧？这个是一盒。苏老爷30年老店，这个是什么饼？这个是什么？油条。杏仁茶油条。这不是杏仁哥。在哪里？好。翻过来看嘛，一下阿爸的情人是什么？还有蔡英文小猪哎，这是马嘎。没关系，我们就给阿妈。这要干嘛？小猪哥的店。我出门是要看没有要买。那个做成这样子。卡通图案。这是什么？有面包超人是啊。鲜奶馒头。哦，面包超人熊猫哈。龙猫哎，这是龙猫。妈妈，这是什么啊？有龙猫。龙猫摆设，我们要不要买个那个雨伞？买个雨伞。好像没人在卖雨伞。应该不用，等一下就没雨了啦。还是要先找个屋檐遮一下。哇，真高的肉干，吃了真爽哦。哦，来，对啊。这下面垂垂乐，猪年垂垂乐，现在鼠年了。看起来这个街有点像三峡老街，以前好像没有这个新的，很有传统的味道。还播着新年的歌曲。是什么？角落生物。哎，还有龙猫哎。哇，播着大陆的歌曲，新年歌。还有什么？罐头粽子。那这边卖豆花的。火链。看起来相当好吃，一串一串的。但是它不是烧烤，它就是藕链，没有在烤。
那走到这边就是开山路了。哦，黑轮2元。啊，黑轮一串2块。竹筏短的2块，长的5块。啊，那以前好像就有吃过了。那以前的看起来好像不是这样。开始敲50块锤锤乐，敲哪一个？啊？赶快！好，我吹了。选一个就敲下去了啦。锤啊！好，来是不是中大奖啊？看看什么奖项？一定有奖啊！啊？钥匙在下面讲。一个老鼠的钥匙哦。大象不。是老鼠钱的吗？不是老鼠给了吧？好，谢谢，谢谢。谢谢。老鼠的钥匙圈。哦，我还以为抽的会是这里等一下，小朋友，这个上面的奖品。来送你一个。哇，还送一个哎，饼干呢！新年快乐！好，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好棒哦！那个别带我去观看好了。这是卖什么？无以的工作室。这是文青商店。连松果都有在卖，一些种子。花盆类。UP 上面拍照，这个厉害了。对啊，小心这地用这鹅卵石在上面涂一些造型，猫头鹰、猫、老鼠之类，这个厉害了。利用天然的食材。那这个嘞，严选冷泡茶、台湾红、大禹岭、阿里山都是台湾的茶。哇，这个厉害了！什么厉害？好多种皮包啊，都是格子状的。看，我抽到了。哦，我刚有看到，这是象啊，不是鼠。哇，这厉害了，这个鞋。还有这所谓的碰糖，碰糖，碰糖是什么呢？我也不知道。糖果碰起来了，我不知道，有点像那个麻糖。来看看。那么转一转，然后用那个火把它烤起来，就碰起来。大颗的吗？没有吧？对呀。文青歌手在前面唱歌，刚听了他的歌，还有算命，歌声相当美，欢迎关注，喜欢就给他鼓励。好，那现在来到了这一间非常古老、非常卖的大概都是20-30年前的，有20-30年前味道的一间糖果店，叫做静心糖果店，它在台南民权路上，看起来相当特别。安平阖家平安，那我们先进来逛逛吧。这个糖果盒非常特别。30年前、40-50年前的这种盒子，装着旧式的糖果，还有这一种的，这种专门装蜜饯的糖果，糖果箱、蜜饯箱，还有这种传统的，还有一些抽奖的，相当传统。
特别的一间店。巧克力酱。那 UB 提着篮子准备来采买。哦，连这个毽子都有在卖啊。那这个就是一般夜市在打的这一些玩具。买了一个这个传统的凉喉糖，这个大概是40-50年前的产品了哦。兼具传统与现代的糖果店。那个什么香菇肉面，还有柳哥跟王哥。这都臭肉。还有什么？王哥2个，柳哥王哥，太夸张了，这应该是50-60年前的东西了。还有这个红豆糕，这小时候都常见的。连 UB 最喜欢的战斗陀螺都有在卖。你在哪里呀？宝可梦恐怕是没有哦。喂，爸爸，你在那你看，不一样的，一个80里面有3种魔术方块，有大有小，还有这种什么8角形的。哦，这种传统的枪，有这种火炮的，没有，现在还有这种东西哦。还有这种水族箱的电动哦，惊人呐！